嗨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呼吸机匠人岳哥，今天跟大家聊一个话题，也是大家经常问到的，就是我带的呼吸机为什么还会打呼噜？这种情况呢是有的，特别是有的用户他刚刚带呼吸机，他是新手，他刚带呼吸机，这种情况是有的。一方面呢，有很多人比较胖，长期的气道阻塞导致习惯性的张口，因为打呼噜啊，95%的人是张口打呼噜，哈哈哈，这样子，大概有5%的人是闭着嘴巴打呼噜，这种的，类似这种的。刚戴上呼吸机的时候呢，因为有时候啊，你习惯性张口会偶尔张开来，因为机器的压力它实际上它是有一个算法在控制的，你气道阻塞了，机器压力会上升提高，打开气道，然后气道通畅，大脑在告诉嘴巴不要张口。但是刚开始戴的时候，尤其是新手的话，你戴呼吸机，一方面你可能气道塌陷的会更快，另外一方面呢，呼吸机有时候反应没那么快，就会出现这种，就是戴的呼吸机嘴巴微微会张开，这种情况是有的，需要一个简短的适应。即便你适应了呼吸机以后，比如说戴了半年或者1个月呀、3个月、半年左右，偶尔打呼噜依然会有，偶尔轻微张口，气流从嘴巴里出来也会有一点点呼噜声。但是总体来看，戴了呼吸机以后，打呼噜跟睡眠呼吸暂停是大量的消除了，你的整个晚上的睡眠状态是变好了。从微观上看，你实际上身体的缺氧情况得到了纠正。从宏观上看，就是外表上看，可能你的面色都会变好，然后呢，你的睡眠质量变好，你的器官身体各器官不再缺氧了，对你的整个健康状态是一个质的提高。所以说戴了呼吸机，应该说是任何商家都不能保证绝对不打呼噜，或者说绝对没有呼吸暂停。戴了呼吸机仍然有可能有呼吸暂停，我们可以通过读取呼吸机的数据来看到有暂停，这是算法推测的。这个暂停呢，我认为大家不要太纠结于这个数字。经常有用户跟我说，岳哥，这个数字高了，这个数字低了，其实不要太纠结，因为算法推测会有很多误差在里面，有很多偏差在里面，你不要太纠结。基本上你戴呼吸机，机器上面的 AHI 这个指标在10以内，基本都还算正常。你主要以自己的直观感受为主，最关键了，这个直观感受也是最重要的。你身体改善了，白天精神包括打呼噜、呼吸暂停都会大量消除掉。所以说不要纠结这个问题。比较重要的呢，就是说是你的机器参数要调整的合理，要跟你的商家讲清楚，让他来指导你。一般来说呢，在刚刚试用一段时间呢，会逐渐习惯适应。好，希望大家戴好呼吸机，找到你的健康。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。Hello, it's me.